嘿嘿，年轻人，我看你骨骼惊奇，是万中无一的武学奇才，可以考虑加入我铁骨铮铮派，将来前途必然无可限量哦。那个阁下，能不能先把脚挪开？抱歉，看你调戏我派闭月羞花的女弟子，本座一时没忍住，我只是想和她说句话，并无冒犯之意。哦，这样啊，那实在太对不起了。哎，要不要加入我们铁骨铮铮派啊？我说不，可以吗？我已经加入灵泉宗了。哎，可以。看来这位朋友与我铁骨铮铮派无缘啊。芊芊，这家伙刚才有没有欺负你？掌门，他刚才想摸我的腿。哦，是吗？我没有。芊芊不会说谎，本座相信他。今天必须教训你一顿。这顶多算是占便宜未遂。别恐虑，我一定会报仇的。芊芊，有没有被本座的气势所折服？掌门，你怎么打人只打脸啊？哎，怎么收个弟子这么难啊？走吧，去百宗大会。你等等我。宿主加油，一定要成为星陨大陆最强的宗门。你闭嘴！我叫君长啸，机缘巧合下参加了某科技公司的时空探索实验，被投放入时空隧道。这是哪儿啊？铁骨铮铮派。在将门派系统启动中。猫会说话，你是谁啊？我是您本次时空探索实验的系统君，会一直陪伴着您左右。为了提供人性化服务，您可以为我起个好听的名字。你绝育了没有？我怀疑你羞辱我，但我没有证据。挂着铃铛的猫，在动画片里是叫哆啦 A。你就叫小叮当吧。系统名字已录入。好，开启新世界的探索之旅。我君长啸既然来到这里，就要吊打各路天才，成为至高无上的神尊圣仙。请宿主领取主线任务：100年内让铁骨铮铮派成为星陨大陆内最强宗门，弟子10万。若未能完成，时日一到，宿主即可灰飞烟灭。喵！什么？还有任务？就这破门派，100年内成为最强宗门，招收10万弟子。你确定不是在玩我？宿主已重复任务内容，任务绑定成功。恭喜宿主成功绑定本系统，获赠空间戒指1枚。你有没有在听我说呀？怎么就绑定了？什么空间戒指啊？那这空间戒指是XXX号吗？什么鬼玩意儿？欢迎开启系统空间。欢迎个鬼啊！别人家的系统要么送身装，要么1刀999级，为什么我就喜提一块板砖？这是心跳声。一般按照爽文套路，这看似平平无奇的板砖，其实藏着很厉害的老爷爷。唤醒以后会传我绝顶神功，待我习成之后，就能替月行道，除恶扬善，受人敬仰。嘿嘿，我就知道我这么一个天选之子，哪怕是茅坑里挖出的石头，都会是失传已久的上古神器。来吧，我就做天下无敌的准备了。这不是神器，这是炸弹！宿主，此物名为灵魂爆破器，
有独立思维和情绪。如果惹他不高兴，时间倒数会加快哦。喵！得罪莫怪啊，得罪莫怪，我只是手滑了一下，给我恢复点时间吧。系统，这也太快了，蓝要砍一半啊！我不玩了，我要回家。不是对你老人家凶哦，比心。系统一启动，煮肉过程中消极对待，混吃等死，灵魂爆破器会提前引爆啊亲。刀的，毁灭吧，我累了。满足宿主首愿，赠送难收之刀一顶。这坑爹玩意儿，看来还是研究一下这个不靠谱的系统比较靠谱，不然死得更快。小铃铛，这门派建设怎么提升啊？铁骨铮铮派有一名王姓武者建议，早年铁骨铮铮的从悬崖跳下来摔死，后开宗立派，门派宗旨是做铁骨铮铮之人，行铁骨铮铮之事。王掌门励精图治，终于将门派从不入流一举迈入了九流门派。然后王掌门因为酒后骑马不慎跌入悬崖，从此了无音讯。九流门派，酒驾失踪。所以这门派现在只有我一个人了。bingo！门派建设，贡献值，这些是什么意思啊？宿主必须招收更多成员，才能获得门派贡献值。获得贡献值之后，才能提升门派建设，开启更多宝阁。贡献值也可以直接兑换门派商城内的宝物哦。门派商城，这可是主角标配的打脸利器啊！这里怎么没看到？宿主需要获得至少1点贡献值，才能开启隐藏的门派商城啊！哦，明白了，所谓最强门派系统，一切都离不开招募成员。好，铁骨铮铮派开始招募成员，成为最强宗门。以我这潇洒的自己，3天肯定招满100个弟子。嘿，升级系统妥妥的。哎呀，招生真难，搞得我真是茶饭不思啊。喂，我要加入，铁骨铮铮派。哇，亮你！我以掌门的身份正式欢迎你加入。白痴，你是掌门？没错，本座就是铁骨铮铮派掌门君长啸。那打扰了，告辞。别，姐，你再考虑点。入门后你就是我铁骨铮铮派开山大弟子。你看这帮派这么大，今天睡地板，明天当老板。再有人进来，你就是他们的大师姐。他死了，我就是掌门了。好，我加入了。那个签入派协议，按手印。欢迎。那我四处转转。
啊，随意，就当自己家一样。门派成员2，门派贡献值1点，贡献值达到要求，系统开启门派商城。嘿嘿，果然有商城。哎，小叮当，快让我开开眼。九转血髓丹，龙象般若掌，惊鸿游龙步法，五行阴阳诀，千年寒冰战甲，圣炎之体。哇，光听名字就很厉害啊！10000点贡献值。哎呀，我都忘了我只是个没有氪金的1级玩家。别了，我的神机。小哥哥，给你看的是高阶商城。那你给我看看吧，直接点开新手商城。穷鬼还这么嚣张。新手商城里只有1种商品，名为新手大礼包，兑换所需的贡献值为1点。新手大礼包，那必须兑换买。宿主消费1点贡献值，获得新手大礼包，恭喜恭喜！门派贡献值清零。让我看看新手礼包都有什么东西：逃命用、抗揍用、长拖逃命用。这体验感很差呀，全是用来狗命的，不应该是高光时刻套餐吗？